受以眼障，先见世间伪善之障，应受赞叹，应受尊崇，故地未来必就乐果。也再过继续解释上文，所谓讲初三十个人现在的事情苦，出向坎坷，原因就是过去的恶业深处，过去的恶业的后报所感，所以现在虽然行善，善尽的力量归业去业，不能排除前世过去的罪业，所以啊，现在所做的善业不能感报，先受到过去所做的恶业深处的果报。初恶业的人世事还要永永安好，原因就是给过去的善业嘛，都现在成熟了，受过去善业的后报。所以现在虽然作恶，贪己的恶的力量也不能抵过个善力啊。所以纵然初恶业虽然很厉害，原因就是过去善业成熟了，现在受果报受好报，而现在做个恶业，我等到将来再受报，所以我有按一个情形。所以我有按一个情形，不过我的运动而低呀。做善业，修善是个人好人，世间上人总是欢喜赞叹的，啊，所以由此也可以证明讲做善业一定得好报，唔会有苦报。所以人渣，他们就是说明那个道理。所以我有按一个情形。他那里运动一低，初三要跟你现在世间上人总是赞叹你尊崇你，所以讲先见世间伪善之障，人所赞叹，人所尊崇。现在你看看两个世间上行善的人，做好事的人，人总是赞叹你，阿罗你讲好啊，尊崇你。举个例子讲，哦，你一条桥碰到的发现的蒙人修障，他家交通车不方便，有一个人发现了错桥，把两条河把个桥错起了之后，他家得到交通方便了，也免之有两个过水的危险了。那么从此以后过两条桥的银行对个过去情况就不想多啊，了好点没有人哦，噶也唔免没有人哈，因为有两条桥好过，噶是泰山人啊，我哋应当一样啊尊重佢啊，一啲人保人啊，太感人过个条桥都不想多。做善业得不如何千万千万我去论的，只在现在的黑世世间中一个善人，人都是赞叹，人都是尊重的，都是欢喜心的对的，所以故地未来必走那个。现在做善业本人赞叹本人尊重，只凭这一点就可以抵的，本人赞叹本人尊重，这是法报，将这个果报开发重要法报，将来得快乐的果报，个就是将来真正的结果的果报。所以未来必天啊，会走到快乐的果报，故地未来必走乐果。只凭这一点就可以抵的，因此是故就可以抵的。其未来是将来，非成报非后报，将来必天会得走更多好的快乐的果报。走就是干，走更多。好的果报，吉天的，所以讲必吉天的，唔会错，绝对唔会讲话。因为初三日得苦报，冇呢个事情，将来吉天冇得好报。过去既有一次恶业，所以诸佛菩萨教令勤捐善友，向行忏悔。因为我哋每一个人，你冇可能讲担保自家过去生冇错恶业，有人讲哎呦，我今生我都冇做坏事哩，我都清善哩，我都做尽多好事哩，我哪里都不是，我哪有做到恶事呢？可是你敢担保你过去生多生冇错恶吗？前生的事情你看得到吗？冇讲前生，今生哦，他做的事情你都会忘记掉了，比如讲啊，现在六七十岁的人。生人的时候，那个事情都一头都忘记了，何况我前生过去生的事情呢？过去多生的事情有错恶业，忘啊就没办法好抵的，他难免的啦。
既然在三界六道中错妄业是命，人人都难免呢，都不会做到的。过去既有已知妄业，那你因而的过去生既然错有种种的妄业，已知上文所讲，也有下文所讲的业，一一都有算命。既然错有了种种的妄业，那难免呐、啊，将来会感到苦报。因为有妄业的业力损害，将来会感觉，那是一定的道理。所以有按这个缘故，诸佛菩萨出现世间呢，就劝导众生，教练勤劝善友，教导众生，使令众生讲完你而勤劝善友，而勤劝善的是多修好佛法。所以因为太师讲善友为义，啊，你好佛，啊，而以善的是依靠善友，互相勉励，互相鞭策，托人什么进步。所以要勤劝善友，诸佛、诸太菩萨都劝导众生，告众生讲话：你应当要去勤劝善友，才不会错到妄业。勤劝恶友，肯定就会错妄业，劝咩杂黑。晓得勤劝善友，就晓得忏悔，同行忏悔，共同来修行佛法，来忏悔过去所做的罪业，忏者忏前前，悔者悔后果。过去所做的罪孽，天有，现在已经向佛求了忏悔，所以有几行那个求忏悔的法门。那么希望现在以后双双能够勤劝善知识，所以忏门讲，见善知识，以得土中则为权利。如果能够遇到善知识，得到勤劝善知识，啊。跟你就在那个修行将来求神佛托种啊，能得到最大的利益，啊，所以诸太圣人都讲，善知识者有太隐忍，啊，是神求佛果的全隐忍。有善知识的法陀，所以才得到见佛菩萨，依法修好，啊，那个善知识从上至诸佛菩萨。乃至普通一般修善业、修出世间善法、修行佛法的有正理正见的人，都是善知识。那勤劝善知识，将来成就佛果，要出世间的圣道之中，就得到完全的利益。可见善知识非常重要，所以好佛要双双勤劝善知识。也就是先总说明呐，业力的感报情况，哦。三世的业报，啊，三恶业感，太体已经说明了，已经说明那个三恶业果的因缘，总算已经说清楚了，就是劝大家讲要好好啊，来皈依三宝，来发心求忏悔。所以讲，是故今日自省，皈依于佛。因此之故，三恶业的安全。也没人来你要好好发心向佛求忏悔，所以要自省心，自省欠这个心，归头依靠于释迦牟尼佛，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常佛的威神加庇我们大家，来忏除这个过去的罪业，啊，从此断恶修善，才能够成就出世间的圣果。下文呢，是分别说明。所错的业，有烦恼障，就会去错业；烦恼种子神起现行，错种种罪业。那究竟要错哪个业呢？下面就是一种一种分别说明，一种种分别说明也是先分别各类别的众生，然后又要寻求一三业别说。所以你就先种一分别说明。众生要超脱穷严重的种种罪业，啊，一类一类分别说明，没有得无知疑乱，自以今日，积恶以恨杀，错罪满太地，杀神以受神，不高也不低。先众生们讲，没有求忏悔的人，感应自己的名次，等着等于其他一些众生，无知无量劫疑乱。啊，无知以来自己今日念两句话，前面讲的清多了，脱离重要，不必细讲。就是讲啊，你每一个人有时神以来一直都见不念，
有的就连心意来都见不见。过去多神的脚所做的罪孽啊，所做的恶孽不知有多少，算不出了。所以说可能啊积恶已很少，所积习的恶孽前将恒河沙数很多。印度的恒河千太千法沙日千色，假定讲恒河中的沙日一粒沙算作一个罪孽，一个恶孽。那我们过去无量劫以来所作的恶孽啊，比恒河的沙日更多。所以讲积恶已很少，积习起来如果这个恶有现象，所作的恶孽有现象，可能要比恒河的沙日更多。初罪满胎体所建造的罪孽，初作的罪孽像这个胎体很多慢慢像这个胎体就表现的是根源的罪孽就表现不了。所以凡人见苦人行人变参分业状况就说假使恶孽有体相加啊，清洗空间不能用数实际上来的是根源所作的罪孽恶孽如果有形体有相创，如果这个恶孽有形体有相貌，像这个物品状的一看一看，那清这个十方虚空，清十方界，就表现的是概念所出的罪孽就表现了。所以讲初罪满胎体，何得这个罪孽啊无形无相？因为无形无相就唔记得我哋过去错了几多罪孽。那如果有形相，那真是满胎体。清理的胎体就变变不了，从过去多生多劫以来杀生已数生生生死死了。比如说过去生一波清理的这个生就要杀掉，现在又收到这个身体杀生已数生，过去生跟一波清杀生生杀掉了然后一张又生出了又来转生数生又收到这个身体，过去生的生生死死生生世世杀生畜生，错的罪孽是讲不离的，不觉也不离，是讲不觉不离。那过去生啊，到底不离两百年过，错了几多罪孽，是讲不离的，无感觉，不离的，不觉不离。究竟要做什么个罪孽呢？下面一样一样拿出来讲，佛作五孽。成孝畜产无间罪孽，佛者我们过去生也曾做过五孽太岁也无一天孽，以下开生为止孽，不算出孽了，以下开生就为止孽，下辈人开生不生辈人就为止孽。两个孽岁有五种，五孽第一师父，第二是母，第三是阿罗汉。哈杀生为止是哈比人杀生比人反复杀生人很多是下是下是不用杀，杀就是杀开用意啊，同样是杀他也比哈杀生不成杀成是啊。应当要写作师父、师母、师阿罗汉，这个师是一直观察下面两种。如果把自己的生身父母拿来杀害，这就是两种孽罪：师父一孽，师母第二孽，师阿罗汉第三孽。阿罗汉无论哪种五种出家修果，必修必修你太见。依法修行真阿罗汉果，真无上的果位啊！真到阿罗汉果位呢，那你把这个生命伤害的杀死人，这位是是阿罗汉。佛像释迦牟尼佛成就佛果，你无可能伤害他，他会伤害到一个身体出现，出佛身现，也是五逆之一。破佛合身。佛合的神团冲出冲少，你拿来破坏自己分成两个，分成两个团体，这就是为了破佛合神，所以说也是心态，同样很重的个罪。关于这个五逆太岁，就是释迦牟尼佛在世的时间，
提婆太多，那恶邪师太子一生一修合并起来错了五年，提婆太多想要用太石头发佛开始扎事业，他可以做善佛。他看恶邪师太子将把他的父王频婆杀了王，那就开始他就可以做善王。上讲话以上天开，我用善王善佛来教化世人，这都是受提婆太多的挑拨。提婆太多从这个连山当北方，看到是假冒尼佛对山下经过，我已脱拔的时间，他就从山当翻一粒太石头下来，我把是假冒尼佛看不死，看死的他就可以做善佛，按你的想法。但是佛不论多么的地方都有金刚力士扶持，石头一翻下来，金刚力士在旁边拿个金刚宝珠一打，石头就打烂了，打到没面。但是有点色相偏的呀，弹到佛的脚趾，佛没作害呢，佛没作害，打成脚趾头板，所以个脚趾本个相片的弹到就出现了，搞得出佛神仙。这是提婆太多错提一个压碎，啊，神团佛合冲出，只有那个破坏凡尘两界，其实个难为阻止神团。这就是破佛合神，提婆太多做听一个压碎。有一个比丘尼真阿罗汉果来看见，说啊提婆太多啊，你莫安尼做啊，来看见。可是佢唔听，提婆太多一怒之下前头对屁股落下去。哦，一个阿罗汉个比丘尼本意对屁股，我俾前头一雷动，他就打死了。这就是四阿罗汉。提婆太多一竟然做了三胎压碎，你们想讲要按奇怪，真阿罗汉果做嘛？该不俾人打死呢？这个因为唔敌呢，应当会敌。阿罗汉虽然有六通啊，我入天，我初上入天观察，将会敌的主事。其实无入天呢，是只平常行通老普通人重要，所以众人真阿罗汉果也会遭到按你个灾难。原因就是其实某一天老师跟平常人重要，其何时可以见提婆太多，结果比一拳对屁股落下去当他打死了。提婆太多的力量心态一拳打死，这就是错了三个压碎。提婆太多见恶邪师太子去开始加个父王频婆杀罗王，其把加个父王拿来棺材沉重，为我是师父一个太压碎，有什么讲法？这个母亲也拿着棺材囊中放，二来开始演，本来拿这么十家父母亲，他因为太神解救啊，就讲法这个母亲关了囊中，所以就这个师父师母两压碎，由恶邪师做，恶邪师太子做了两个压碎，提婆太多做了三个压碎，就是合并起来就是五压太碎，在了五压当中啊。把父母开始现代人都有可能啦，脖子上有时也会看到啊，有五样子把这个神神父母杀死的伤害呢是有的。他要是阿罗汉出佛神仙破佛合神就比较少，破佛合神要出感染人做得多，尤其要比修长做得多，不要出感染人做不多，所以那个后面三种压碎平常人是做不多的啦。他对于神神父母假以伤害，也就比较容易啊，时有发生安尼个事情，从古以来都有也种个压罪，所以观无量寿经讲，讲了毗陀论经讲，从古以来做太子的人而掌鬼王的王位，杀死父王啊，啊有啊一万八千人多，显示过去多多生多劫以来，历劫以来哈。而长父亲的王位杀死父亲的是有按你的记载没没没啊，他没讲到伤害母亲的啦。那我想是连这个神神母亲都会伤害，那是更严重的。也跟五压碎如果错到那是给听到五间听用，五间就是耳鼻听用，也跟吹叫最重为是沉厚出产，必定要吹到五间听用耳鼻听用，所以天肉的吹最沉，这个压力最重，厚厚就是盆啊，轻沉轻重啊，或者沉厚。
伊啊，搿村伢最无最无出出无畏，啊，无出了，所以啊，搿管虎亮叔讲讲，啊，当时我想是他这个四神天机讲，你按的就是无杀的种，本来呢，杀的就帝王的种出本于无畏了，所以搿是无出，哪里个比喻可以明白？从伢最无出了人多个人搿尊伢，批量个村伢收产票。今天出了无间天用，无间水压，一下就是无间水的压波，将来的压波就落无间天用。那从五压水的压，将来出无间天用，也是第一种。一下从按严重的水压，现在水压唔系你冇做到，过去时呢也不一定有做过，也不一定呢做按那个水压，才无间天用受苦出了也不一定。所以用非是，非者不一定的意思，有可能。佛初一三体，团善净业。现在注意看见参门哈，啊，谁讲每一样，伢咪样就讲一样，啊，莫注意看有个跳走去。佛家呢，初一三体个尊严，有冇那一三体？一三体印度法，凡神中国法，就是不信，然后呢团善净。同时对照那个表行游戏啊，一善地就是对佛法生产部完全没信心，就是按照一善地一二种人没修一下善法，所以团善经这个善经占团了，没修善法的善经是由本性的自性的善法，所以不是团善经。所以简单讲，一善地人吧，就是实际神修复果的善业，没个神修复果的可能，那必定要团住那个一三体的善境的业反转了。发心信佛，信仰三宝，皈依三宝，修善业，将能就挽回，否则两个一三体将来会给他是没希望。过去初一三体不信三宝团善境的善业，所以讲团善经呀，团善经就是一三体的反应，也曾做过把善经团体摸机修，搓到按那个太村呀，可能也是做过。下面就把法师了掉了，每个运动都有法师了，因为不一定嘛，啊，法师有做到。勤母妇女帮房等呀，母啊。我们经常讲土话讲无赖啦，赖人，无按那个事情用赖的，就是无，无呀，就是下次讲无帮，无按那个事实，你讲起有按那个事，为什么帮，帮佛，啊，勤施佛法，无帮三宝，勤母佛女，佛讲的话你勤吗？无尊重，是种种诽谤。妇女是佛所说的经论，那你是诽谤，也是谤法，谤佛谤法，谤房等呀。妇女是指佛经啊，你对于胎生高点，房等就是胎生，胎生的退名词，房等经典就是胎生经典。诽谤佛所说的房等胎生经典，为之勤母妇女，这就是谤房等呀。诽谤房等太圣境的罪孽，也系几番对外套对小圣讲，南传佛教啊都唔相信太圣，谤房等圣，因为讲太圣诽谤说，佢就是谤房等呀，千万唔谤佛你，啊，佛明明有讲太圣佛法嘅道理，那你讲冇，就是冇，啊。破灭三宝，开真法呀！非常曾做过对于佛法生三宝破坏消灭的罪恶，唔敌佛法的人，唔信佛法的人，对于佛法生三宝，哪里破坏消灭？那是极平常的事情。哦，从前啊，许多啊，唔敌佛法的人，唔信佛法的人，把佛像拿来打破消灭，把佛经拿来烧掉。把出家人拿来赶出去杀掉，像那个过去中国佛教的三无一宗的
一个暗难，乃至春几十年前太流变成拆色恐怖的时间，冯卫兵到处乱破坏这个佛法，所有的寺庙遭到破坏，所有的佛像遭到破坏，所有的佛经遭到烧掉，所有的出家人被他赶出去，魔就拿来杀害，魔就赶去返修，这就是破灭三宝毁灭佛的正法。所以不是破灭三宝毁正法呀，非常严重啊。今生虽然没做到，过去生恐怕会有做到，也是这一只的多啊。你还把那个神意一种对佛没信心的跟念头，对三宝没信心的念头，甚至像我对三宝有的厌恨的念头，这都是过去曾做过破灭三宝毁正法的罪孽的意孽，还有的意孽的习气是什么，还把神意现场，这要特别注意，要好好忏悔。如果有这样的神意来努力去拜佛，赶紧认真读读经拜佛念佛，守住这种的反应非常严重。不信罪佛喜失恶念，对于善恶因果错罪孽受苦报，错福孽错善孽有好报，一个道理就不相信，就是不信因果啊，该就不去错失恶念，我神去错失恶念的心理失恶神失脱淫求恶求两失恶念意义意贪嗔痴，一个失恶太高低的了就容易明白，因为不信吹风不理因果，就不说是错了的失恶念无恶不造，迷真反真是非自念，迷就是迷失真理，佛的真法你迷失，应当要随真法去行，你却反违背真法去行邪道，反正违反真法去行邪道，迷失真理违反真法，这就是你持迷法的罪孽，因为有根本无明贪嗔痴的痴，你持对诸法不了解迷法，不信因果不抵罪福，所以就有这个罪孽，会错到迷真反真错种种的邪孽，不好逆情反逆子孽，逆情父亲母亲生身父母了，对生身父母应当的孝顺，可是现在没孝顺，没孝顺父母甚至违逆父母，这就是反逆子孽，逆拐逆反违背，违背拐逆世间的伦常纲常太多，三纲五常应当对父母要尊敬孝顺，可是你现在相反，为之拐逆啊，所以为之反逆子孽，不好逆情父母独母孝顺，这就为之反逆子孽，错出来个不好的罪孽，轻慢死者无离经验，佛家对这个个死者长辈啊，师父长辈轻慢的看你不起，甚至为孽，这就是对于师长没礼貌没恭敬啊，应当要尊师重道，可是对师长没礼貌没恭敬，就错出这种的罪孽，将来都要受苦报。朋友不信无逆子孽，朋友之间呢注重信，所以做人要有信用啊，孔夫子也讲人无信不立啊，假如讲做一个人都没本人不能失去信心啊，完全没对人没信心，压中人呢而能无逆之人，所以朋友不信彼此之间没讲啊互相信那个信仰，这朋友没那个互相信那个信，朋友不信压中人是无逆无逆之人啊，师兄好有一种流传讲，你要让人丢不做事情好，先判作示范，先判作示范，强调要丢不穷下做事情的人，按老以穷下错，那个做好的菜好，要想出一种办法的成样，师兄，我们宿舍的女师傅呢，那就肉类啊切盘，肉类切盘哦，跟肉没切到团的，没切粒。
留意是那边人的，夹下去夹去看咩，轻轻练练啊嘞，杀鬼饭嘞，妥嘞了。该做恩人帮忙啊，拼嘢快做恩人帮忙，家里拼嘢快冇去帮忙啊，该不你夹去看都鬼饭问妥来啦。该开始非常啊嘞，亲唔好些，啊，现在跟你讲尴尬，哦，亲唔好些，唔夹又冇菜食，哎夹又夹起坨啰啰坨坨，我表上是有饭食啊嘞。进退两难的时间，家里个人我老是照顾个人，佮看到人夹菜夹不安尼个情形吼，进退两难吼，结果人快乐同天数同帮忙，哦，因为夹一开，所以同健谈了，哎呀，个人啊可以照顾，有帮忙个性质可以做得，安尼吼，好个佮要同帮忙，唔好个佮要同承担，一种人啊就可以照顾了，可以夹半了。嘿，家里个人看到人夹起啰啰嗦嗦吼，就冇答应，佮所以见识翻冇答应吼。噶好咧，跟住冇留意聽住，冇留意參加，冇留意照顧，跟你留意照顧，肯定就俾失態。連食飯嘅時節，菜夾菜都冇同幫忙啊！佢又仲仍然奈何去照顧咯？一係翻嚟新年嘅時態談到嘅，啊，八九歲時節談到人家講嘅話，也是在翻作上課嘅時節哦，人講嘅話，記在心中。然後平常我哋會觀察，跟食飯啊，會記人嘅樣條。看病人吃饭，家里我个菜夹到啰啰嗦嗦，嘿，搿些唔会兴趣个人啦，也常人家天是自私自利，啊，唔会让人帮忙，哎，挨的啊，搿经验贡献不太高吼，你也可以承认，也做事情也可以承认嘛，哦，就是寺庙守土中也可以承认嘛，家里个人是搿个饭条是要帮忙哦，煮出个饭条是要帮忙哦，做感恩是要忙用啊，搿讲出来可以吃得啰啰嗦嗦，冇吃团。为承认看他看见，佮夹到个人吼，啊夹起啰啰嗦嗦，唔得团咯，看见我哋帮忙，佮系唔爱帮忙吼，佮啲啊啲啊中人佮好啦，而冇哋清楚，冇哋夹半，然后夹半做生意，行业咪都变失态。系咪有安尼个事实呢？有多少？我唔敢讲完全啦，有多少？有安尼个情况。所以朋友之间唔好彼此冇信赖，冇互相个心理。我互相帮助，家里我朋友之间不能互相帮助，搿种也种个人谋逆之人，无逆，搿就像吕布一样的，拜义父杀义父，也种人呢后来穷下，所以讲搿种个无逆个朋友啊，莫搞。佛祖四重八重，众生陀逆，他们都是要佛界个，从感应受界也是要出家界个。必修界、根本界四条重界、十套圆满，必修女界有八条重界，啊，除了上面四条之外，再加四条，啊，出八佛水，或者八重，就是讲必修界的根本界重界有四条，必修女界的根本界重界有八条，或者四重八重，因为现在我哋。唐人有出家，有菜家，有神有相，所以没把那个四重八重的面目列出来。如果这样人去家看这本可以抵得，有没有说谁讲？家人有所违反，葬身脱业，葬爱将来神秋出世间生果。要神秋三生生果，因为违反根本，不能神秋。所以为止佛作四重八重众生陀逆佛不一定的意思家庭的有违反众生陀逆违反五界破八债逆也是菜家菜家人学佛修三回之后进一步修五界佛者修过菜家菩萨的人要修八关斋戒但修五界也可以修八关斋戒如果修五界不杀生不偷盗不邪淫不妄语不饮酒五戒之中一个有规范规就是破违反任何一条件或者是受八关斋戒有所违反破八斋破八关斋八关斋戒就是五戒后面加三条实际上呢就是三米十戒的前九条三米十戒的前九条不过不管在嘅五戒当中嘅第三不邪淫，又改不淫欲，啊，就是讲话守不管在嘅，跟人
由以蔡家几十个身份学习出家的修行法，就完全了该应以压当药。所以该只有第三条不重要，其他相同。蔡家第六，不创想法慢，不想土神。第七，不国务创极，不忘感天。第八，不从我国共太长。第八条是戒，第九不毁死之是宅，所以八关宅戒。加六七八条的戒法嘛，简单讲，第六条就是杀弃各种的化妆品，想法慢，种植一切的化妆品，尤其五星的化妆品，香水啊，那个各种的脂粉等等。差点的书法馆在这个时间都要杀去，该一年要清清枪枪要出感染重要。第一就是第七条，不国务创级不忘广进，就是杀去一个无脑的淫乱，各种的无脑场所不要去唱歌跳舞啊，也不要去看自己，不要做也不要看。我现在天是最普遍了，不是等到去天阳也能看戏了，看天阳我好像就有看，那你还说不管在这点原因，天师也有关系的，哦，有没有看天师？如果你是看电视剧，啊，看那个演技，这都是违法嘛。因此之故呢，提起就是要完成杀去世间的恶了，啊，杀去恶了。第八条不从我国共太长，简单讲就是杀去享受，唔系讲话国共唔好。主要就是去塑身，去享受现在的弹簧床，雕刻去美丽，怎样去把去做作，做到非常美丽的场所，这都是一种享受。那么第八条简单讲就是杀去享受，有没有蔡家人好修出家的修行，所以你还应该一样杀去享受，就是第八。一个不毁死是为宅，宅在车牙各种不是为之宅，是那个八关斋戒，这有一年一夜，我们一年一夜的走成天光，在天下方数春出去，看得数文多，数个岁文啊，看得多开始，就是说一根本一个年的。那么从这下开始，就是说一根本一个八关斋戒，一直到天光一天光。看的是温度为止，也按了一年一夜。那平常的一年一夜讲法没重要，平常是讲一年一夜呢，比如我早晨半夜十二点就算进半夜了，一直到暗半夜十二点五十九分五十九秒，还是属于进半夜。到十二点又属天光呢，也是一般的讲法。但八关斋戒讲法唔系按你啦，八关斋戒。那是近半日天光算起，到天光日天光为止，差了一年一夜之中受了个八关斋戒。两种的八关斋戒啊，如果受菩萨戒，受过蔡家菩萨戒，你就做鬼天六斋日而受了个八关斋戒；如果没受菩萨戒的人，只受五戒或者单受三皈。爱修也做得，修有修的功德，唔修无违法，唔修无过失，唔修做得。但修菩萨戒人，做鬼天就应当要修了个八关斋戒。不过两种八关斋戒只是一日一夜戒，去简单，唔是像普通一般修戒按麻烦。哦，又要戒贪咯，要抢几多食三食啊，还要娘相哦，等等哦。啊，还有因临时因暂时哦，八关斋戒不是安的。如果受过菩萨戒的人，蔡家菩萨多了六斋日，该当受八关斋的人，自家发心受戒就好了。这一年自家要起了个念头，哦，根本就是六斋日，挨得要受八关斋戒，心中通了个念头就是受戒。有功夫嘛，自家有福相才福钱发心受就对了。不是讲话像普通一般的哦，也都戒场上一书，那太麻烦了。按照佛这个戒律上，并不是安的。没像话那个众生戒，比如我受五戒、受菩萨戒，该出个戒场上受，有没有受一次就一生人的事情？受了以后，轻一生，而安的受持。
除非你杀戒不是灾书。那这个八关斋戒一章也就有六年，一年就有七十二年。那黑枪那个书平常的书五戒书五斋戒的中央方式哈，该是要每年每章年每年就做完了一条路就好了，该还是做事业，该啥物事一样来做事业吧，这对没有呢。所以现在有一种偏差，一窝蜂，那一日都做个判八关斋戒，吼，一窝蜂觉得起数，啊，从南到北，从中到西，哎，脚上脚上，伊为着一数八关斋戒，按脚上脚下，搿一期就是数节个时间几下点钟，往复有营业，搿种呢按你忙碌的，搿基本上都没时间去判这个事情啦、啊。所以有人问来讲。该要按你去输家伙，刚才还是做实验，刚才实验用的啥？该木头都会掉起来打黄光的，哪有按你个事情？所以啊，个现代人唔理真是个脱离啊，我弄出你阿去脱了事的，不然太麻烦。啊，现在谁来讲有菩萨戒定？有菩萨戒定后面有讲，只有规定八关斋戒，双脚唔可以团体充数，只可以一个人自家数。上下不可以团体充数，现在一其实是几百几千，两万合理，根本不合道理。否则没按你做，做嘛可要弄成两种的麻烦出来。所以呢，真是啊，谋事造事啊，弄出造都太麻烦。所以永远像我师傅，师傅才见都唔敢输。哎呦，个输掉以后，像不管怎样就麻烦了。你像人六年，刚来做人事业啊，又要上班，六三年又唔一天读到礼拜日，刚来要上班用了啥？哇，你个事情。只要你收八关斋戒，你赶紧发心收就好了，不是去到处奔走收。家里有戒时可以收，当然也真好。但戒的规定最大限度，一个出家师父五种都可以收，但师父必定要终身不悔死事。前两日神收过戒，只要几年叫收持不悔死事，更不是个戒。也跟人真有资格同人传授八关斋戒。老实讲，挨就冇资格，挨冇吃五啊，挨过五早上吃饭啦、啊，因此只讲挨就冇个资格传授八关斋戒。所以，如果你想爱前面个戒时来同人传授八关斋戒，那个戒时必定自家要终身吃五，要照戒的规定，也唔免挨错个啦。你唔相信，挨可以前面看。戒律方面，我们规定戒时必定要终身不悔此事。可是现在来的请问，传八关斋戒的人，还没有照样来做？家庭内忙，那只是做闹热，人气重要，做外头气，盼闹热，哦，就世间人呐，创人养神重要，无嘛个作用。佛法没安尼，不要搞错了，佛法绝对没安尼，佛也没事你很麻烦，佛绝对没安尼，我做唔多个事情，还勉强做。家你讲治疗个八关斋戒弄成菜家菩萨的一种麻烦吼，挨上夫差事就没办法包办多了，没贡献菜了。所以夫差事是你看戒的，所有个你不妨都讲啊，收八关斋戒的人随便在一个出家人面前收了八关斋戒，挺简单，不是五分钟就收好了，何必弄到啊那个太规模的情况？以前太规模收根本不合法，啊，那明白这个道理。唔好谈心一般嘅思想嘅传说啦，就系东跑西跑，浪费时间。家庭个塑料八关斋戒有所违反，也不会做到一个过失啦，也不会有过失。所以讲，违反五戒，破八斋戒，五边七次多克方面，你还要对出感应个，出感应嘅戒，必修戒。必修你戒又分为五边，五边呢、啊，第一波罗夷，第二生产就生结果是啥，第三波一体，第四波罗提提上你，第五脱结罗，然后五边七七就是在五边中啊，脱结罗凡神中的法恶作恶说，神做的叫做恶作，口说的叫做恶说，就是六种。再加一个防边罪、不究竟罪，按照偷懒渣、偷路渣，按你就是七次。五边之中把脱节罗改为恶作恶说，再加一个偷懒渣，合并起来
就按照气，这个顺序排法就是薄罗夷、生产、头南扎、薄叶体、薄罗体体上的恶状、恶状，按照按照气。你还没出感应的解法，现在不必说过。啊，如果是出感应出过太监，应当要自家要好好研究。多吃饭呀，尤其俺的中国的出感应，吃多啊，有所欠缺。